目前还是这样，中华田园犬作为我的粉丝，杜绝你的话大几千去买中华田园犬，杜绝你在上当受骗啊！看一下咱们今天也是来到了广西玉林中华田园犬的发源地啊，一位农村大哥带来的一条乌龟非常不错，咱们看一下能不能给它看走啊？整体体量也是一个虎头虎脑的小状态，嘴筒的话特别宽，鼻头特别湿润，证明狗狗非常健康的啊。耳朵也是做了一个辅助立耳，双脊双背的小狗，背毛一丝杂毛杂色没有啊。看一下胆量性格也是没得说的，怎么拎怎么甩，不带吭声的，看到没有啊？咱们多次强调，选狗一定要选这种胆子大、性格还好的，这种到家才不会乱咬乱叫。咱问一下大哥，想卖多少？大哥看一下多少300块。300块，大哥你可真敢要，能不能小动物30、50我都不要，我给你80块不卖。你少给我开玩笑，带走这是乌龟犬来的。你别那么懂了，我给你加一口120。280。160。260。180卖不卖210你能不能拿？200块，不说了。再给我加20。我不加，加10块。加不了就200，行我就带走，不行我不要。我求你了，我加5块。我求你送给我，你送不送？说明白啊？看到没有啊？咱们也是3言2语把这个大哥水分榨干了，小狗品相不